最近，俄罗斯总统普京亲自签署总统令，宣布接管所有不友好国家的资产，作为对 G7 外长会议上各国对冻结俄罗斯3000亿美元外汇直到俄乌冲突结束的回应。而且，至于这笔钱最后能不能回到俄罗斯手里呢？大概率是回不去的，因为 G7或者说美国给了一个限制，那就是要用这笔外汇帮俄罗斯赔偿乌克兰战争损失。目前乌克兰表示自己重建费用是多少呢？不多不少，3000亿。这很难让人相信这两个数字相同的是一个巧合呀。所以事儿都到这个程度了，普京也就不想着要这3000亿了，直接签署总统令表示接管西方国家在俄存款。这项法令是由于需要采取紧急措施来回应美国及其他国家扣押或限制俄罗斯联邦、俄罗斯公司、公民财产非法行为的，并且表示，如果俄罗斯的存款真的让你们拿去重建乌克兰了，那你们的在俄资产也就别想拿回去了。其实不只是俄罗斯，美国还有计划要没收在美国华裔华侨的资产当然，由于这个事情牵扯太大，所以目前美国人仅仅是在做一个预演，也就是前段时间美国提出的554号法案，先没收中国富豪官员及其家属在美国资产，并将其充公。之所以说它是一个预演，那是因为目前美国暂时他还不敢掀桌子或者说就现阶段的美国经济来说还有救，没必要掀桌子彻底冻结中国资产。首先选择富豪和贪官，主要原因有两个，一个呢，美国真缺钱那些富豪呢也是真的有钱；另一个原因呢，拿这些钱中国也不太好说什么话，甚至在中国民间你还能得到一片叫好的声音，可以最大限度降低自己没收资产时受到的阻力。但也就是现在的美国还没走到那一步，等到真走到了和中国正面冲突爆发的时候什么平民富豪，只要长着中国人的脸他们的钱都得让美国人拿去充公。这种事情并非没有先例，最典型的例子就是1941年12月7日的珍珠港事件之后，美国总统罗斯福签署了第9066号总统令，将所有在美国的日裔、日侨扔进集中营，并且将他们的财产全部冻结。其中这些人里不乏反战主义者、支持美国者，甚至是在美国出生的2代、3代、日美混血等多种不同身份。这些集中营要么位于荒无人烟的地区，要么呢就干脆位于沙漠地带。一眼看去和德国的奥斯维辛差距不能说天差地别吧，也得说是基本没有了。整个地区呢由板房、哨塔、铁丝网构成，士兵可以随意对任何有可能出去的人开枪，并且虐待、杀害、殴打、侵犯，各种暴力行为充斥着整个的所谓安置营地除了人身迫害之外，对于他们的财产，美国政府也是物尽其用，他们的房子、汽车、银行存款全部征收根据统计，当时美国通过这种方式得到了超过4亿美元的战争资金大多数人的汽车被作为战争物资征用。他们在美国的工作证明，包括律师证、医疗执照等等，均被注销，保险公司的保险也给注销了。可以说，他们在美国一切赖以生存的东西都被美国政府拿走，一直到2战结束后，美国人才把这些人放了，并且给了每人25美元合计这个赔偿还不到200万呢。所以说，对美国来说，和大国冲突之前没收敌对国家资产和财产，对他们来说只不过是个基本操作。只不过哪怕到了现在，还有很多人不相信美国人会那么做他们认为根据美国宪法第4修正案，在美国公民的人身、住宅、文件、财产不受非法的搜查和扣押。但在实际操作的时候，美国人可不会在乎宪法上面写的是什么。事实上，当时在美国的日本人也不是没抗争9066号总统令被签署后，部分人认为这是对美国自由精神最为沉重的打击，其中不乏有人因为9066号案诉讼美国政府违宪，但最终法院给出的判决是9066号令符合美国宪法精神不管是没收日本血统者的财产，还是把所有日本血统者赶进集中营，均不违反美国宪法。这个判决等于是再度赋予了美国政府囚禁日裔这一行为正当性、合理性、合法性。最后这个事情甚至还惊动了当时的日本罕见的在2战时期，日本竟然还就这个事情攻击美国的人权，被当时全世界最不要脸的国家骂成不要脸，连罗斯福都绷不住了。直到这时候，美国出于国际舆论的考虑，才降低了一点点对日裔人士的迫害。所以一旦美国和中国爆发冲突，到时候别说是在美华人了，就是法律意义上的美国公民和美国华裔的财产也会被美国政府剥夺当美国感到中国有威胁的时候，美国人会把气撒到他们身边的中国面孔上，而这些美国的华裔有一部分人就会觉得他们受的气呢是中国造成的。只能说但凡他们看点历史书，也不至于像现在一样，就跟一点历史都没看过一样，还相信美国是一个所谓的自由国家。